158斤备孕女孩爆碳水的一天都吃了什么？中午起来去买了个鸡蛋饼，再煎几个玉米浆包，看看碳水爆炸的一餐。大润发买的炒面和炒河粉，还有一个鸡蛋饼。这个玉米浆包好好吃，我是蘸的白糖的，它是可以蒸也可以油煎，我必须是吃油煎的。煎完之后，它外面这个皮就脆脆的，再蘸上这个白砂糖，玉米的清香和这个甜甜的味道，绝了。配料表也很干净，只有鲜玉米浆和水。我对这种甜滋滋、黏糊糊的东西真的是没有抵抗力，而且它很健康，只有鲜玉米浆。我煎了4个，我感觉我一口气都能吃完，直接上手抓吧。我煎的时候就已经闻到了这个玉米的清香味儿，当早饭吃也很合适。我觉得像这种，其实这个口感有一点像我自己做的那种南瓜饼的感觉，老人和小孩都可以吃，都是对身体非常好的。改天回家的时候给我大伯他们家也拿一些。今天的视频会很长，因为我今天真的爆碳水，是真的爆碳水，真的在不停的往嘴巴里炫，而且炫的都是这种碳水，就是炒面、炒粉，然后还吃了米饭。明天更新一个体重吧，我觉得我的体重应该超标了。这个炒面是8点多，又是8点多在大润发买的打折货，因为我好久没有吃炒面和炒河粉了嘛。以前吃的话都是买夜宵，那种夜宵摊上面的炒粉还蛮好吃的。然后大润发他们家这个就是搞活动很划算，只要5块钱一份。我一般买回来之后还会自己再加工一下，就是再过一遍油，这样子这个面条就没那么干了嘛。像大润发他们自己炒的话，就是这个面会有点干，因为油不多，所以我会自己再回锅一下。不过今天没有往里面放一些蔬菜什么的了，平时还会放点蔬菜。我今天点了一杯芋圆鲜奶奶茶，是因为我看到有一个小宝说他没有喝过芋圆的奶茶，所以我就点了一杯。把我的这个鸡蛋饼掏出来，我觉得这一家卖的那个鸡蛋饼没有我原来那一家卖的好吃。他们同样都是10块钱，但是这个酱料真的差别太大了，就是快速的把它炫完就完事儿了。然后这个饼摊的也有点太软了，吃完再喝2口奶茶吧，压一压。有一说一，大润发这个炒河粉很好吃，我很爱，而且它有一点点酸溜溜的，然后里面的这个小青菜还比较多，很好吃。大家如果爱吃炒河粉的，可以去大润发买，也是5块多一份，很划算。我快成为大润发的野生代言人了，就是每次我1周可能要去大润发3、4次吧，然后就是每天晚上8点多过去蹲着那个打折的东西，有的时候能淘到一些好吃的，说实话。吃完这2份东西之后，真的，说实话有一点撑了。喝2口奶茶顺一顺，这个芋圆奶茶，我觉得芋圆还比较有嚼劲。下午出去撸铁了，撸完铁之后就怎么回事？我又饿了，然后我就就近吃了一家新花溪，因为我很想吃牛杂，但是附近又没有什么牛杂锅，所以我就又吃了我的粉，嗦粉狂魔又上线了，快夸我节约。我本来只想买一份粉的，然后发现这个粉的套餐是34块钱，但是它网上有一个35块钱抵40块钱的代金券，我就买了一张代金券，然后又可以再点一份花枝丸，然后一共只花了35，相当于一份牛杂粉、一份鸡排、1根花枝丸、1杯绿豆汤，这些加起来一共35，还挺划算的，我感觉。说实话，其实吃到后面我还有一点想加粉的，我每次出来吃新花溪我都会加粉，但是我觉得我今天中午吃的碳水实在是有点多了，如果再加一份粉我可能就会晕碳了，而且会消化不良，所以我就没有加，就只吃了单粉。天气变了，真的容易吃多东西，我感觉我这2天明显食欲大增，比之前吃的还要多，而且还是碳水为主，要狠狠的做有氧。好啦，明天见。